英国女王八张极其珍贵的老照片，第三幅图尽显高贵优雅气质。伊丽莎白二世于1926年4月21日出生，全称承上帝洪恩的大不列颠及北爱尔兰联合王国及其他领土和属地女王，英联邦元首，国教圣公会的捍卫者。伊丽莎白二世图为伊丽莎白二世和玛格丽特公主骑着一匹獠马，在圣保罗的瓦尔登伯里拍摄于1932年8月，伊丽莎白二世和玛格丽特公主，伊丽莎白王太后的珍贵留影。伊丽莎白王太后，乔治六世的夫人，也是乔治六世的继位者，伊丽莎白二世的母亲，她是最后一位爱尔兰王后以及印度皇后。伊丽莎白二世年轻时的珍贵老照片，容颜绝美，高贵典雅，这是女王颜值的巅峰期，露出甜美的笑容，真的美极。伊丽莎白二世身穿军装的珍贵留影，容颜清丽，英姿飒爽，让人难以忘怀。1945年5月8日，伊丽莎白二世和玛格丽特公主在征得父母同意后，加入到庆祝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的庆典人群中，这是女王生命中最难忘的时刻。这段值得铭记的经历被拍摄成电影《公主夜游记》。1947年11月20日，伊丽莎白二世和菲利普亲王步入婚姻的殿堂，甜蜜的笑容极具感染力，她的颜值堪当英王室最美的典范，气质高贵，端庄文静，明星般璀璨。伊丽莎白二世在海军舰船上练习射击的珍贵老照片，场面难得一见，拍摄于1947年。伊丽莎白二世于1952年2月6日登基，1953年6月2日加冕女王，加冕的典礼盛况空前，图为伊丽莎白二世菲利普亲王加冕典礼现场。注：奇闻解密原创文章，未经允许不得转载，图片来源互联网，版权归属作者。